我点可怜晒。哎呀，因为这个今天在晒。山高海阔，天涯浩荡，远比山高，远比海阔。言行代替，愿只掌控，愿是不争，愿他真道。One two three let's go。心若光，一切亮；心若海，万物荣。心明白，皆自在，无声有声，无光有光。北来也好，西走也好，云散也好，雨落也好。我们现在大概集中台湾事业有3大目标。第一个信念就是建构台湾人民当家做主的信任有关，大家可以站在1、2年天海龙潭。愿你风前行不择友，愿跌倒勇敢能站起。愿不去过往，愿不知未来，愿活在当下，愿无愧本心，愿不失方向，愿爱有温暖。心若光，一切亮；心若海，万物荣。心明白，皆自在，无声有声，无光有光。北来也好，西走也好，云散也好，雨落也好。1、2、3。就是台湾新竹县那个名字，然后它这个设计的概念是凹凸不平的墙面。那为什么要设计凹凸不平的墙面？因为它阳光照射之后会有不同的那个光线这个折射，然后它也代表就是台湾民主道路上的坎坎坷坷这样子。